请林秘书长报告出席人数。出席委员51人，已足法定人数。现在开会进行报告事项，请林秘书长宣读第7会期第8次会议议事录。立法院第9届第7会期第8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8年4月9日上午9:01至9:28，10时至12时28分，下午5时至53分。地点：本院议场。出席委员同委员会增等104人，请教委员、肖委员、美琴等8人，主席、副院长蔡其昌。报告事项：第一案宣读。本院第9届第7会期第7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第二案至第10案、第10案至19案、第21案至37案、第40案至442案均决定交付相关委员会审查处理或交付相关委员会。第11案、第20案、第38案、第39案均决定进覆二读，并以相关提案并案协商。第443案至456案为经济委员会等所提之报告案，第457案为行政院函送，本院委员提案之严处情形。执行事项：甲行政院答复部分20件，乙本院委员执行部分29件。讨论事项：第一案至第4案、第6案经决议修正通过，第5案决议经予以会址。第7案决议交相关外交部予以更正，第8案至第10案、第13案均暂不予处理，第11案、第12案均决议函请行政院严处。其他事项：变更议程，提议国民党党团4案及时代力量党团9案均不予通过，民进党党团2案及亲民党1案均予以通过，时代力量党团7案均不再处理。宣读完毕。报院会针对第7会期第8次会议议事录，并无委员或党团提出错误或遗漏之处，做以下之宣告：第7会期第8次会议议事录确定，请宣读第2案。本院委员于婉如等20人拟具《揭弊者保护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3案，本院委员于婉如等20人拟具《个人资料保护法》第10条之一及第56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4案，本院委员蒋建安等16人拟具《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5案，本院委员蒋建安等20人拟具《师资培育法》第5条及第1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6案，本院委员蒋建安等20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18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7案，本院委员蔡宜瑜等16人拟具《运动产业发展条例》增订第26条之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8案，本院委员徐志杰的20人拟具《国军眷村文化保存及发展条例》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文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9案，本院委员徐志杰等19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185条之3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报事项第9案，有民进党党团提议进户二读，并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请问院会有意无意通过？第10案，本院委员林代化等20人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44条及第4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意无意通过？第11案，本院委员徐有明等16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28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意无意通过？第12案，本院委员何新顺等17人拟具《货物税条例》第12条
十五及第十二条之六条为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十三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十六人拟具《病人自主权利法》增订第十四条之一条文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十四案，本院委员苏志芬等十六人拟具《农产品生产及验证管理法》第十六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十五案，本院委员李立芬等十八人拟具《文化基本法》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十六案，本院委员李立芬等十八人拟具《监狱刑刑法》第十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十七案，本院委员沈志辉等二十人拟具《消防设备师暨消防设备师法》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十八案，本院委员赖世葆等十九人拟具《户籍法》第五十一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十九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税捐稽征法》第四十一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工厂管理辅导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一案，司法院函请审议《僵尸事件法》第一百六十四条及第一百六十五条条文修正草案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案，教育部函为修正高级中等以上学校及其分校分部设立变更停办办法第三十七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三案，教育部函为推动民间团体聘用绩优运动选手补助办法名称修正为运动事业或绩优盈利事业聘用绩优运动选手补助办法，并修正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四案，教育部函送教育财团法人适用财团法人法第二十四条第二项之一一定财产总额或当年度收入总额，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五案，教育部函送教育部对华语教学能力认证考试规费收费标准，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六案，教育部函送全国性教育财团法人设立捐助财产最低总额及现金总额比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七案，国立故宫博物院函送一百零七年补捐助明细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第二十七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八案，文化部函送该部一百零七年度第四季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进行月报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九案，文化部函送一百零七年一至十二月接受该部接受万届捐赠款明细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案，文化部函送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城乡建设类文化生活圈建设计划一百零七年度执行情形及绩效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一案，文化部函送该部办理台湾电影文化事业股份有限公司清算案前顺一百零七年十二月底执行情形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二案，科技部函送科技事务财团法人会计处理及财务报告编制准则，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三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送《水中油脂检测方法所示萃取重量法》NIEAW505.53B， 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全院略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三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为废止《水中油脂检测方法所示萃取重量法》NIEAW505.52C， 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全院略有异，
无异议通过。第30问，前进环境保护署函送排放管道中卤化氢及卤素检测方法等素性引发 NIE A450.74C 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6问，前进环境保护署函为废止排放管道中卤化氢及卤素检测方法等素性引发 NIE A450.73C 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7问，前进环境保护署函送水中油脂检测方法一项萃取重量法 NIEA W506.22B 程序委会议决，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8案，前进环境保署函为废止水中油脂检测方法萃取重量法 NIEA W506.21B 程序委会议决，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39案，前进环境保署函送水中氢离子浓度指数 pH 值测定方法电极法 NIEA W54.53A 程序委会议决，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0案，前进环境保署函为废止水中氢离子浓度指数 pH 值测定方法电极法 NIEA W54.52A 程序委会议决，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1案，前进环境保署函为修正违反水污染防治法罚款额度裁罚准则第6条及第2条附表一至附表八，程序委会议决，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2案，前进环境保署函为修正检查鉴定公司场所空气污染物排放状况之采样设施规范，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3案，前进环境保署函送氯乙烯及聚氯乙烯制造业空气污染物管制及排放标准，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4案，卫生福利部函送健康食品应加标示事项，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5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健康食品管理法施行细则第11条及第12条条文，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6案，卫生福利部函为废止2006年12月29日公告之健康食品应加标示事项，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7案，卫生福利部函送健康食品应与产品容器或包装明显标示保健功效之相关成分含量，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8案，卫生福利部函为废止104年6月9日公告之健康食品应与产品容器或外包装明显标示保健功效之相关成分含量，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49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适用罕见疾病防治及药物防治药物品项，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50案，卫生福利部函送前瞻基础建设计划107年度执行进度及绩效报告，建制0至2岁儿童社区公共托育计划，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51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卫生福利部科学技术研究发展成果归属及运用办法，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主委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52案，劳动部函为修正庇护工程身心障碍者职业灾害补偿费用补助办法第5条及第6条条文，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53案，劳动部函送公告医疗保健服务业雇用之住院医师，不包括公立医疗院所，依公务人员法制禁用者适用劳动基准法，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54案，经建委函为修正水污染防治基金收支保管及运用办法第3条及第4条条文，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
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五十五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金融监督管理基金107年度第四季对国内团体捐助和公益支出进行季报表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五十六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该会主管营业非营业基金及财团法人107年度第四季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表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五十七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依据财团法人法第9条及第19条第3项第6款授权发布指令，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五十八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主管之财团法人会计处理及财务报告编制准则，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五十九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证券投资人及期货交易人保护法第18条第1项第3款及第2项规定指令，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案财政部还未修正公益财券盈余运用情形公告办法第2条及第3条条文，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一案财政部函送107年度盈利事业各业所得额及同业利润标准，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二案财务委员会函送该会107年度第四季办理各类媒体政策宣导广告一览表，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三案财务委员会函送财务财团法人会计处理及财务报告编制准则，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四案财务委员会函送财务财团法人之工作计划、经费预算工作报告及财务报表编制办法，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五案财务委员会函送财务文教财团法人应适用财团法人法第24条第2项规定之财产总额及纯性经营规范指导原则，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六案外交部还未修正外交部补助民间团体从事国际交流及活动要点第8点及第10点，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七案拟外交部函送本108年我国与亚太经济合作 APEC 秘书处签署捐赠数位创新子基金 Digital Innovation Sub Fund 20万元之了解备忘录 MOU， 程序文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八案国军特区规模辅导委员会函送该会107年第四季刊登平面媒体、网络媒体、广播媒体及电视媒体办理政策宣导相关之广告，程序文会议间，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六十九案国防部函送107年度第四季依预算法第60条之一办理政策宣导相关之广告调查表，程序文会议间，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案内政部函送107年度研发替代役役男人数及108年核配员额说明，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一案内政部函送全国性内政财团法人设立捐助财产之最低总额及现金总额比率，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二案内政部函送全国性内政财团法人会计处理及财务报告编制准则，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三案内政部函送全国性内政财团法人报送备查资料标示办法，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四案内政部函送财团法人法第75条第2项宗教财团法人之范围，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五案内政部函为修正国际土地容积准办法第1条条文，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六案内政部函送中央机关首长及特定人士派遣安全警卫107年下半年办理情形书面报告、书面资料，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七案内政部函送中央都市更新基金办理都市更新案107年第四季推动情形及进度表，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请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八案道路委员会函送该会及海基会107年第四季办理政策沟通说明相关广告会审表，程序文会议前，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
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七十九案登录委员会函文修正，除香港或澳门机构在登地聘雇人员及聘雇期间顺利办法第二条条文，程序完会议见，你请请教内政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案中央选举委员会函送107年度第四季中央选举委员会及所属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季报表，程序完会议见，你请请教内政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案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文修正，有线广播电视系统经营者申请频道规划及其类型变更许可办法第二条、第三条及第四条条文，程序完会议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第八十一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案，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送非法广播电台联合取缔小组107年第四季执行成果统计表，程序完会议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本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三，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委员废止《行动通信业务管理规则》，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四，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送《前瞻基础建设计划》普及偏乡昆平接收基础建设计划及强化防救灾行动通讯基础建设计划107年度执行情形书面报告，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万，交通部函送该部主管107年度第四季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证书明细表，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六万，交通部函送该部主管107年度第四季奖补助经费资料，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七万，交通部函送交通业务全国性财团法人设立捐助财产最低总额及现金总额比率规定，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八案，交通部函送政府捐助之交通业务全国性财团法人，由原捐助或捐赠之依法律设立之公法人推荐担任董事及监察人之一定比例及推荐方式规定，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八十九案，考试院秘书长函送考试院107年度出国考察行程详细内容及全项表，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案，考试院秘书长函送107年第四季考试院及所属部会与媒体办理政策宣导广告期报表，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一案，考试院考研修正直系说明书及职组及直系名称一览表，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二案，考试院考研废止公务人员退休法施行细则及公务人员抚恤法施行细则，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三案，司法院考研修正消费者债务清理条例施行细则部分条文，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四案，司法院函送本月第九届第六会及第十一次会议修正消费者债务清理条例部分条文时，通过附带决议说明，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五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前瞻基础建设计划阿里山森林铁路42号隧道计划107年度执行进度及绩效报告，程序委会意见，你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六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限制2.5%桃丝松粉剂等食物中农药之使用方法及其范围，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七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文修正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补偿评价委员会之组成人员及评价标准第四条附件三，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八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文修正植物防疫检疫法施行细则第15条、第17条及第25条条文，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十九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公告东港盐埔渔港区域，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一本案，经济部函送社会财产局107年度第四季奖补助社会团体、人民团体、财团法人、县市政府及个人案件汇总表，程序委员会意见，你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全委会有意无意通过。第101案，经济部函送标准检验局及所属107年度截至第四季补助社会团体、人民团体、财团法人、县市政府及个人补捐助经费
会总表陈学文会议建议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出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6案经济部案为修正纠纷度量衡期经济办法部分条文，陈学文会议建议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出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3案经济部案为修正限制输出货币票 CCC72.18.1011/0冷轧冷冶值铁。或非合金钢扁亚制品经退火调制卷盘状，厚度0.32公里及以上，但小于0.5公里，以重量计含碳量0.6%及以上者，等302项货品输往欧盟采行限制措施。陈学文会议建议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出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4案经济部函文修正公告，自由贸易港区事业输往欧盟应先经本部核准之货品新增钢铁产品，先去文会议建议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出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5案经济部函文修正，在大陆地区从事投资或技术合作审定审查原则，陈学文会议建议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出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6案经济部环境保署函送，本院第9届地会期第一次临时会第二次会议通过空气污染防治法修正附带决议第2项办理事项报告，陈学文会议建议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处理。出院会有无异，无异通过。发言会。第107案至第237案，请依序宣读，其中第108、112、118、126、135、142、146、150、153、155、158、159、170至172、174至176、178、188、190、194、195、202、229至231、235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宣读后，以上提案均改交相关委员会审查，其余议案均照程序委员会意见通过。请问院会有异？无异，宣读后通过，请宣读。第107案至第237案为卫生福利部函为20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附属单位预算决议，其中卫生福利特别收入基金决议定有18项社福机构人力运用说明，其中老人福利机构服务方式及经营形态说明，其中卫生福利特别收入基金决议定有17项社福机构人力运用说明，其中所属老人福利机构调整服务方式及经营形态书面报告，其中要害救济基金报告，其中长照资源及服务量能提升计划向上相关专业服务费用说明，前送国民年金平均缴费率与遍地书面报告，前送办理经济弱势生殖健康服务方案检讨报告，前送卫生福利特别收入基金决议第7项 HPV 疫苗施打书面报告，第46项 HPV 疫苗施打书面报告，前送北区老人之家转建工程办理前行书面报告，行政环境保署函为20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附属单位预算决议，前送水污染防治基金向上医疗废水相关处理技术研究及检讨改进报告，前送空气污染防治基金向上购置无形资产预算说明，简送空气污染防治基金合理环境经常执法及策略说明，简送空气污染防治基金向上固定污染源管制中服务专业服务费说明，劳动部函为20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附属单位预算决议，简送规划企业托育模式书面报告，简送提升辅导企业设置幼儿园或托儿措施比率书面报告，简送1955申诉人数及事由相关统计说明，前送首子化相关政策办改进办理书面报告，交通部函为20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附属单位预算决议，前送交通作业基金决议第67项劳务全能人力运用状况书面报告，第36项志愿服务人力选用情形书面报告，第34项台湾永续观光发展方案书面报告，第31项台湾永续观光发展策略书面报告，第30项台湾永续观光发展策略书面报告，第100项台湾永续观光发展策略及观光大国行动方案部分子计划绩效不佳说明报告书面报告，第52项观光产业数位服务提升书面报告，第6项民航事业作业经营服务费用书面报告，第30项台湾永续观光发展策略书面报告，第29项检讨观光大国行动方案多项子计划执行率不佳书面报告，第28项台湾永续观光发展策略书面报告，第41项台湾永续观光年计划办理活动目的与内容应更加清楚书面报告，第43项观光发展经营书面报告，前送中国邮政公司决议第57项
检讨广设油站员工招待所向应书面报告，解送交通作业基金局第54项，辅导远航改善缺失书面报告，第33项台湾永续观光发展策略效益书面报告，第102项国内外广告及业务宣导宣传效益书面报告，第51项旅游市场结构分析书面报告，第74项审核收费员补贴费用书面报告，第75项检讨国道收电子收费 ETAG 契约及改善与防治措施书面报告，第101项未合法旅宿业转型或辅导合法对策书面报告，第39项台湾好玩卡规划辅导书面报告，第45项主要客源市场媒体广告效益书面报告，第49项办理好客民宿遴选活动书面报告，第38项旅宿业非法加速及房间数不断增加书面报告，第50项办理观光从业人员相关训练费用书面报告，解送中华邮政公司决议第32项整体营运整体支出下降3%为目标书面报告，解送交通作业基金决议第44项宣传媒体财务策略执行情形与效益书面报告，解送中华邮政公司决议第13项清零及美股盈余逐年递减书面报告，第25项油宝附近内服务使用状况欠佳书面报告，解送交通作业基金决议第78项国道服务区驾驶休息室使用书面报告，第47项旅宿业经理人及基层从业人员教育训练书面报告，第37项非法辅导，第37项辅导非法旅宿转型书面报告，解送中华邮政公司决议第23项提升营运绩效及获利能力书面报告，第21项营运成本书面报告，第24项设置油管必要性书面报告，解送交通作业基金决议第16项加强出国目的与实务运用。结合书面报告第40项台湾好行政执行率第6书面报告，解送中华邮政公司决议第14项申请趋势因应规划书面报告，第10项管理费用向下租金与利息增加书面报告，解送交通作业基金决议第70项加速清理通行费逾期措施书面报告，第40项旅行业品牌化预算书面报告，第13项电子收费相关邮寄费用书面报告，新增决议第1项加强出国目的与实务应用结合书面报告，国家通讯传播委会函为107年度中政府总消费署单位算决议，简送通讯传播监督管理基金决议第8项新增办理委托研究计划必要性书面报告。简送通讯传播监督管理基金决议第7项通讯传播事业投资准并对产业相关影响及监理新日之研究书面报告。行政院农业委会函为107年度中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决议，简送源头加强化灾损及生产整合机制书面报告。简送尊前农业作业基金预算书面报告。简送农业生物科技园区检讨招商书面报告。简送改善冬粮仓库环境及管理缺失书面报告。简送改善公粮仓库管理缺失书面报告，经济部函为107年度中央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决议，解送营业基金检讨片约与原住民族地区家用桶装网丝差价补助书面报告，解送强化投资计划审查与追踪机制，提升土地偿还合理利用书面报告，提升土地利用效能书面报告，解送中小企业发展基金优化中小企业发展与经营环境促进计划辅导资源过渡集中检讨书面报告，解送中小企业绿色小学辅导计划协助中小企业商品规模化报告，解送台电公司提升营运绩效与长短期负债利息费用负担改善书面报告，解送中油公司提升营运绩效与长短期负债利息费用负担改善报告，解送协助原住民族产品拓销海外市场书面报告，解送台电公司营运资金支配之重新检讨书面报告，解送台电公司管理费用书面报告，解送工业区管理机构服务品质书面报告，解送台电公司研拟成立再生能源事业署屏幕报告，减送低压智慧型电表部件与目标相距成员书面报告，减送台电公司核四厂负债解决方案新兴计划补备预算书面报告，减送台南公司蓄值事业部富裕污水再利用检讨方案书面报告，减送台电公司针对新兴计划补备预算事项检讨书面报告，减送中油公司公安管理机制落实检讨改进书面报告，转投资事业公股比率接近国营事业门槛监督管理报告，降低资金筹措成本书面报告，减送工业区管理机构服务效能提升报告，减送中油公司增设付费式手机充电装置评估报告，减送台南公司闲置停闭厂区及被占用土地检讨改善书面报告，减送台南公司文化性资产与古迹保存及多元应用方案书面报告，减送台水公司业务费用书面报告，减送强化各主要水货经营
工作与设施建设书面报告。国家发展委员会海外白领暨年度中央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权益前村花东基金补助计划辅导与管理机制书面报告。前村行政院国家发展基金提升投资预算执行率书面报告。前村行政院国家发展基金提升投资预算执行率及相关改善策略书面报告。前村花东地区永续发展基金提高绩效率数提高执行率书面报告。前村补助计划执行情形低落改善报告。前村具体落实基金永续书面报告。前村离岛建设指导委员会运作方式检讨报告。财政部海外白领暨年度中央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权益前村行政院公营事业民营化基金运作检讨报告。前村监督管理委员会海外白领暨年度中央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权益前村证交所等严厉自动调降手续费用机制报告。科技部海外白领暨年度中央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权益前村检讨公共艺术品维修经费之相关额度书面报告。前村科技政策研究事务室建制与及运作书面报告。前村绿能科技联合研究中心执行先后书面报告。前村科学发展月刊书面报告。中央研究院海外白领暨年度中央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权益前村科学研究基金决议第12345678项书面报告。教育部海外白领暨年度中央政府总算附属单位算决议前村运动发展基金数位博物馆体育文物典藏计划书面报告。前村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作业基金旅运费预算内容书面报告。国家发展委员会海外白领2008年度中央政府总算决议前村新经济移民法草案避免影响国人就业与薪资对策书面报告。前村老年经济保安全保障书面报告。前村因我国文产外流情形书面报告。前村结合劳政部门和经济部门建立新经济预测指标书面报告。前村积极改善国内投资环境以发展产业并吸引投资报告。前村政府资料开启书面报告。前村检视财经政策妥适性确实改善国内投资环境报告。前村如何强化国家发展计划规划效能及强化对外经贸在数位经济发展领域之合作书面报告。前村高雄经纬运量预估及预算可行性资料。前村档案管理局兼顾资讯安全之无固定办公场所者公文电子交换可行方式书面报告。前村拟定跨域整合发展计划重点区域说明。以上个案宣读完毕。报案会第238案至第378案，请依序宣读，其中第240、241、247、248、251至253、270、272、279、283、287、341、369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第336、349、369至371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宣读后，以上提案均改交相关委员会审查，其余议案均照程序委员会意见通过。请问院会有意？无异，宣读后通过，请宣读。第238案至第378案为经济部海外白领2008年度中央政府总算决议，前村台山投资管理顾问公司第一次股东董事选举提名详细情形书面资料，前村专利生物材料寄存义务收支比例评定报告，前村江洋水库清淤改善方案书面报告，前村地方创生执行书面报告，前村小型企业创新研发 SBIR 创意概念海选计划进行广宣措施书面报告，前村工业局台塑六轻园区总体检项目加入因应呈现之检测书面报告，前村推动重新签署或更新投资保护协定书面报告，前村台纽经济合作协定 ANZTEC 之原住民合作专章对于原住民族经济注意量化分析及未来展望书面报告，公平交易委员会海外白领2008年度中央政府总算权益前村免除诉愿程序条款检讨分析书面报告，前村高通案处理期间会议记录资料，前村高通和检案之委员会议记录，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为2008年度中央政府总算权益前村宣导农民正确使用农业药物观念书面报告，前村动植物防疫检疫局加强办理沿溪动物用药国际管理趋势书面报告，前村派遣人力检讨运用方式规划情形，前村农业绿能设施深设审查机制建立及与
电共生推动规划报告，解送动植物防疫检疫局违法携带肉制品入境之多元宣导措施书面报告，解送简化产销履历检讨执行报告，侨务委员会还违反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决议33书面报告，37近年内部预算结构重新检视书面报告，解送海外信用保证基金应研谋增加海外银行服务据点书面报告，国军退学关于辅导委员会还未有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决议34书面报告，37龙江劳务外包人力书面报告，32龙江现有政户人力不足书面报告，解送新增决议6契约雇用护理人员薪资支给倡议书面报告，解送决议46书面报告，28长照需求快速成长书面报告，38管线铺设及天然气费率费用优惠书面报告，41书面报告，国防部还未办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国防部管线预算运用检讨书面报告，解送投资规划国防预算比重书面报告，解送科技人才培育及净流用改善方案书面报告，解送财团法人国防安全研究院业务运作书面报告，科技部还未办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跨部会补助机制及2007年度计划重新审视及实行必要性检讨改善报告，解送房屋建筑养护费编列进行书面报告，国立故宫博物院还违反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决议18通盘检讨办园出国计划书面报告，解送近三年文创商品开发及授权经营书面报告，解送决议34产品图像管理机制改善书面报告，解送自行减少营运支出书面报告，解送决议29书面报告，解送品牌授权条件书面报告，教育部还违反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相关营运措施之改善书面报告，解送国立教育广播电台配合新南向政策推动计划改善报告，解送国家教育研究院人力资源运用及管控改善报告，解送私立学校法相关配套执法通盘检讨书面报告，解送教育部防治学生业务滥用执行情形报告，解送新南向人才培育计划推动情形书面报告，文化部还未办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推广新住民多元文化建设政策建议书面报告，解送该部决议17书面报告，中央研究院还未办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决议7计算过程应订立严谨内部管理规范与监督机制书面报告，8加强国家生技园区基础与整及育成中心营运书面报告，9加强南部园区计划进度汇文书面报告，10加强台湾人体生物资料库计划监督及考核书面报告，11检讨基金设置目的达成情形及营运绩效书面报告，14以依据预算编制相关规定办理科技发展计划书面报告，15人文及社会科学组跟旅医学门院术人士部群书面报告，18组织改善进度与相关会议阶段性结论书面报告，20科技生技研究园区是否已将科技部科竹科管理局经营管理书面报告，24便捷智慧化服务散布数位文化书面报告，25将台湾农村社会文化调查各项地方大数据进行可视化会诊书面报告，26加强跨部会链接达到全球学术外交战略目标书面报告，28针对各系所资料库建构统一收费标准书面报告，34检讨基金设置目的达成执行及营运绩效书面报告，新增权益而避免学术伦理案件发生书面报告，内政部还会办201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解送营政署办理替代役工作列管经费加强税收书面报告，解送营役增列国道公路警察局远景危险加成办理情形书面报告，解送警察节与消防节放假延役报告，解送自驾车用高精度地图之准备计划书面报告，解送警政署检讨外勤员警加勤抽勤加班费合法情形书面报告，解送役男等待入营时间书面报告，解送替代役业务检讨报告，解送建筑研究所推动绿建筑标章普及率书面报告，解送警政署警察人员过劳议题书面报告，解送建筑研究所推动绿建筑及智慧建筑标章认证意愿拥有提升空间书面报告，解送检测技术服务收入停滞书面报告，解送含石棉建筑物基础调查书面报告，解送老人福利机构火灾病床书面报告，解送建筑研究所应积极改善老人福利相关机构防火及避难安全措施书面报告，解送土地利用分支计划预算书面报告，解送警政署政治档案办理经营书面报告，解送殡葬管理师奖补助预算书面报告，解送新住民发展基金管理会聘任新住民担任委员比例过低书面报告，解送警政署及民署通一制度不甚完善书面报告，解送
送听证制度精进与检讨书面报告，简送营建署决议二审书面报告，简送移民署加强宣导新住民数位资讯以往书面报告，简送警政署通办检讨警察能力补给对策书面报告，客家委员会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课余流失严重书面报告，简送文化教育推展预算书面报告，简送减少客家简送强化客家语言少数腔调保存传承书面报告，简送决议三出国计划变更书面报告，五出国计划变更书面报告，简送海外客家事务推展之具体成效书面报告，简送客家电视收视族群年轻化书面报告，简送讲课电台工作内容及改善方案书面报告，简送客家文化馆舍使用率评定书面报告，简送国家级台三线客庄浪漫大道延伸至新北市之可行性书面报告，简送都部分客家文化馆舍参访人次评定书面报告，简送客庄暂定古迹近来平遭拆除书面报告，道路委员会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保障我国人在大陆在录相关司法权益书面报告，劳动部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就业服务之奖补助费经费流向未经强制呈现书面报告。卫生福利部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国家中药研究所原名药用植物研究计划，简送极低出生体重早产儿之预防保健与追踪政策规划书面报告，简送桃花展联合评估中心之加速设置及资源规划书面报告，简送研议护理之家火灾安全管理政策书面报告，简送去年未满6个月新住民或是限制配套措施书面报告，司法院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岁初第一次款定向新增决议四书面报告，决议23、19、12、8书面报告。国史馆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新增决议一出版品销售情况不尽理想改善书面报告，全市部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加强落实公务人员行政中立之书面报告，立法院秘书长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本院预算决议事项书面报告，简送本院单位预算所提决议事项书面报告，国家发展委员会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个人资料保护现行法政策法律是否符合最新国际标准书面报告，财政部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修正相关税进口关税评估报告，简送协助各部会筛选合适国有不动产作为办公地设办理情形，简送推动租税协定进行书面报告，简送协助劳动部寻觅自有办公地设办理情形，简送国有财产所禁止处分威权统治时期没收取得之国有财产相关说明，交通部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运输研究所决议是东部区域研究中心主动协助地方政府办理研究书面报告，14次筹款经费书面报告，15重新检讨文书科技应用研究义务中各项计划必要性书面报告，简送民用航空局决议8配合护理改革计划书面报告，简送运输研究所决议11建立完整车重资料书面报告，简送新增权益39台湾新车安全平等计划多元运作方式纳入财务评估书面报告，简送观光局决议24派遣政策管理书面报告，简送该部新增决议49活化花莲机场书面报告，简送观光局决议25补助状况资料公开书面报告，简送该部决议40铁路行车安全改善6年计划104至111年书面报告，行政院公共工程函为公共工程委员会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决议34中央采购稽核小组职能书面报告，经济部函为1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附属单位预算决议，简送后端基金用过核子燃料储存计划冻结议员专案报告，简送工业局大社工业区降编期权规划专案报告，中央选举委员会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决议9电子投票不暂行投票可行性分析专案报告请安排报告，外交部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该部第五目项下奖补助费算冻结500万元书面报告，对国内团体之捐助算冻结94万元书面报告，对国际之关怀救助及重建预算冻结500万元书面报告，第六目第一节项下构建驻外机构关设预算冻结2000万元书面报告，国防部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有关禁欲医官受次专科医师训练至服役年限延长专案报告办理进行请安排报告，行政院主计总处函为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岁初第二款第二项决议就公布薪资中位数专案报告，八同一是游动市第二北京专案报告，以上个案宣读完毕。发言会
第379案以下请一并宣读，宣读后均准予备查，请宣读。第379案至第380案为本院司法及法制内政委会函，有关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相关解冻报告案业经处理完竣。第381案及第380案为本院内政委员会报告审查相关人民团体请愿案，经审查结果均不成为议案。第383案至第385案为行政院函送本院审务委员智慧蔡委员已经等所提临时提案之延处情形。第386案为本院议事处汇报各党团参加本第9届第七会及经费竞合委员会委员名单咨询事项，向行政院答复部分，行政院函送本院询问委员淑华等锁定咨询之书面答复共11件，以本院委员咨询部分，本院郭委员国文等向行政院提出咨询共28件。宣读完毕。报院会在进行讨论事项之前，先处理变更提案之提议，并截止收案。我们依提案先后顺序处理，现在处理民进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共两案，先进行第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民进党党团针对第9届第七会及第9次会议议程讨论事项，建请变更议程，仅限立案顺序如下表示，案是否有当，另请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好，无异，我们就通过。报院会，院会刚才通过民进党党团提议为本次会议仅内讨论事项共10案，现在继续处理党团变更议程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之提议。现在处理民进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二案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民进党党团针对委员蔡宜瑜等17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180条之3及第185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委员赵胜宇等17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185条之3条文修正草案，委员罗志镇等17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89条及第185条之3条文修正草案等案，拟请院会由委员会抽出进覆二读，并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报告并案审查委员赖瑞龙等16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等29案，是否有当，敬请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无异，本案照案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提议变更议程共8案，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先进行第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9届第七会及第9次院会拟请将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台湾地区道路地区人民关系条例》增订第5条之3条文草案，自内政委员会抽出进覆额读，并由时代力量党团负责召集协商，是否有当，敬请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处理。现在按铃七分钟，并分发表决卡，请按铃。
请问各位委员有没有没有人拿到表决卡？好，那我们现在处理本案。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54人，赞成4人，反对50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二案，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七会期第九次院会，拟请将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台湾地区一道路地区人民关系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自内政委员会抽出进覆二读，并由时代力量党团负责召集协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54人，赞成4人，反对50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三案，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七会期第九次院会，拟请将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公民投票法》增订第16条之1条文草案，自内政委员会抽出进覆二读，并由时代力量党团负责召集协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
表决结果，出席53人，赞成4人，反对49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萧委员美琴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民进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4案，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9届第7会期第9次月会，拟请将本院委员徐永明等17人拟具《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90条之2条文修正草案，自内政委会抽出进入二读，并由时代力量党团负责召集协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意，我们就进行处理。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77人，赞成4人，反对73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5案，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9届第7会期第9次月会，拟请将本院委员徐永明等17人拟具《大陆地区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9条条文修正草案，自内政委会抽出进覆二读，并由时代力量党团负责召集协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赞成都有4票。表决结果，出席78人，赞成4人，反对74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7案，至委员会抽出进入二读，请议事人。第6案。好，现在重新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6案，
致委员会抽出禁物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七会期第九次院会，拟请将时代力量党团凝聚私立学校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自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抽出禁附二读，并与相关提案并案学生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处理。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五十四人，赞成四人，反对五十人，弃权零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七案，致委员会抽出禁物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七会期第九次院会，拟请将委员选有名的十六人凝聚幼儿教育及照顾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自教育及文化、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抽出进一步二读，并由时代力量党团负责召集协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处理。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七十六人，赞成二十六人，反对五十人，弃权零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八案，致委员会抽出禁物二读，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七会期第九次院会，拟请将时代力量党团拟具《中华民国刑法》增订第一百六十三条之一条文草案案，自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抽出禁附二读，并由时代力量党团负责召集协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黄委员招顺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
表决结果，出席77人，赞成27人，反对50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发言会现在进行讨论事项第一案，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修正草案。本案经第七会期第六次会议决议协商后再行处理。发言会，本案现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立法院党团协商结论，时间108年4月24日、4月9日，地点立法院一场3楼会议室。协商主题：并案协商，行政院函请审议。本院委员姚文智等，本院委员陈曼丽等，委员苏志芬等，委员柯志恩等，委员赵振宇等，委员柯志恩等，委员苏志芬等，委员赖瑞荣等，委员陈素月等，分别拟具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修正草案案。协商结论：条次系依行政院提案条次，依各党团同意本案第三条、孔文吉委员第4-1条。洪文吉委员第4-2条等条文保留院会处理。二、第二条、第四条、第六条，柯志恩委员第6-1条、第7条，柯志恩委员第7-1条，孔文吉委员第8-1条、第9条、第11条、第12条，孔文吉委员第12-1条，孔文吉委员第12-2条、第15条、第17条，孔文吉委员第20条、第20条、第21条、第22条、第23条等条文函说明均照协商内容通过，其余条文照审查会通过。条次授权议事人员调整均详附件。三、通过附带决议如后附。主持人苏家全、蔡其昌，协商代表郑运鹏、柯建明、管碧林、赖瑞荣、苏正清、柯志恩、吴志扬、江启臣、陈一鸣、周成秀霞、李红军、高露已用八吉拉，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以上协商结论有异？无异。报告院会，现在进行逐条讨论，依序会保留条文宣读后均予以通过。保留条文均暂保留，现在先处理非保留条文。再生能源发展条例，请宣读第一条。第一条，为推广再生能源利用，增进能源多元化，改善能源结构，降低温室气体排放，改善环境品质，带动相关产业及增进国家永续发展特制定本条例，宣读完毕。第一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二条。第二条，本条例所剩主管机关在中央为经济部，在直辖市为直辖市政府，在县市为县市政府，宣读完毕。第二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三条保留，请宣读第四条。第四条，主管机关为推广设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应考量我国气候环境、用电特需求特性与各类别再生能源之经济效益、技术发展及其他因素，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达2000千瓦以上者，由中央主管机关认定；未达2000千瓦者，由直辖市或县市主管机关认定。经主管机关依前项规定认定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适用本条例有关并网短购之规定。前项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能源类别、装置容量认定程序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电业得依前项办法设置装置容量未达2000千瓦且利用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宣读完毕。第四条照协商条文通过。委员孔文吉第四条之一保留，委员孔文吉第四条之二保留，请宣读第五条。第五条，设置利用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其装置容量未达500千瓦者，不受电业法第71条有关是主任技术员规定之限制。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除前项第四条、第八条、第九条及第14条另有规定者外，其申请设施工程营业监督管理及登记及管理事项，适用电业法相关规定。前项工程包括设计、建造、承装、施作、装修、检验及维护。宣读完毕。第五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委员陈曼丽等提案第五条之一不予采纳。请宣读第六条。第六条，中央主管机关得考量国内再生能源开发潜力对国内经济及电力供应稳定之影响，订定未来2年及中华民国114年再生能源推广目标、各类别再生能源所占比率及其发展计划与方案，并公告之。另规划114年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推广目标总量达2700万千瓦以上，直辖市政府及县市政府应配合前项计划与目标，协助
住评估区域内相关再生能源之开发潜力。中央主管机关依顺各类别再生能源之经济效益、技术发展及相关因素，检讨定向再生能源类别、再生能源热利用推广目标及制成，由中央主管机关视其经济效益、技术发展及相关因素定之。宣读完毕。第六条照协商条文通过，委员柯志恩等提案第六条之一并入第六条条文，本条不予采纳。委员陈树业等提案第六条之一并入第十五条条文，本条不予采纳，请宣读第七条。第七条，中央主管机关应设置再生能源发展基金，作为再生能源发展之用，前项基金之来源如下：一、设定业按其非再生能源之售电量以一定费率缴交之金额；二、设置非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达一定装置容量上者，按其发电设备供自用之电量以一定费率缴交之金额；三、政府循预算程序之拨充；四、其他有关收入，前项基金收取方式、流程、期限、一定费率、一定装置容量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第一项基金之用途如下：一、再生能源设备之补贴；二、再生能源之资源盘点示范补助、推广利用及辅导成立认证机构；三、再生能源发电储能之研发补助；四、执行本条例有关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认定及查核之支出及补助；五、其他经中央主管机关核准再生能源发展之相关用途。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于原住民族地区，再生能源发展基金应优先办理。公用收电业依第二项第一款缴交基金之费用，应反映于中央主管机关依电业法第四十九条第一项锁定电价费率之计算公式。宣读完毕。第七条照协商条文通过，委员柯志恩等提案第七条之一不予采纳，请宣读第八条。第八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要求与电力网互联时，输配电业应依电业法第八条及第十八条规定办理，其并网技术规范由输配电业拟定报请中央主管机关核定。依前项规定，互联时在既有线路外加强电力网之成本，得由输配电业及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分摊，其分摊方式由输配电业拟定报请中央主管机关核定，必要时中央主管机关得邀请相关部会、专家学者团体组成审议会，审定成本分担方式。再生能源发电业与设置利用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未达2000千瓦者，得单独或共同设置变电站。引接线路与电力网互联，其共同设置之相关权利义务，应由设置者协议之，如有争议，准用第十九条规定办理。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电力网连接之线路，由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自行新建及维护，必要时与其发电设备并网之输配电业，应提供必要之协助，所需费用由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负担。宣读完毕。第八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委员孔文吉等修正动议第八条之一不予采纳，请宣读第九条。第九条，中央主管机关应邀请相关各部会、学者、专家团体组成委员会，审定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生产电能之趸购费率及其计算公式，必要时得依行政程序法举办听证会后公告之。每年并应视各类别再生能源发电技术进步、成本变动目标达成及相关因素检讨或修正之。前项费率计算公式由中央主管机关综合考量各类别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平均装置成本、运转年限、运转维护费、年发电量、渔业补偿电力开发协助金、维护与除役成本、偏远地区及相关因素，依再生能源类别分别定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位于原住民族地区者，应综合考量加权趸购费率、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所产生之电能，除役电业法之供转供自用及授予再生能源售电业外，应由公用售电业趸购。公用售电业依前项规定趸购再生能源电能，应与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签订契约，并报中央主管机关备查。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自本条例公布施行之日起，依前项规定与公用售电业签订契约者，其设备生产之电能，依第一项中央主管机关所公告之趸购
供费率短寿，依电业法职工或转工之再生能源电能，如敢依本条例短寿或有多余电能依本条例短寿者，是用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首次提供电能时之公告费率。本条例公布施行前已与电业签订供售电契约者，其设备生产再生能源电能之费率仍依原定费率短购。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除下列情形之一者，以回避成本或低相公告费率取其较低者短购，依本条例公布施行前已运转曾未且未曾与电业签订供售电契约；二、运转超过10年；三、与全国再生能源发电总装置总量达第六条第一项锁定推广目标总量后设置。前项回避成本本由公用售电业拟定，报中央主管机关核定。宣读完毕。第九条照协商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条。第十条，输配电业依第八条第二项加强电力网制成本及公用售电业依前条第六条规定短购再生能源电能之成本，应分益于中央主管机关依电业法第49条第一项锁定电价及各种输配费率之计算公式。宣读完毕。第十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现行条文第十条删除，请宣读第十一条。第十一条，对于具发展潜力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储能设备，于技术发展初期阶段，中央主管机关得基于示范之目的，于一定期间内给予相关奖励。对于合作社社区公开募集之公民电厂，或甚至于原住民族地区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储能设备，中央主管机关得基于示范之目的，于一定期间内给予相关奖励。前二项示范奖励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十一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十二条。第十二条，政府机关、公立学校或公营事业于新建、增建、改建公共工程或公有建筑物时，其工程条件符合再生能源设置条件者，应优先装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前项所称工程条件符合再生能源设置条件者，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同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定之。电力用户所签订之用电契约，其契约容量在一定容量以上者，应于用电场所或适当场所自行或提供场所设置一定装置容量以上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储能设备，或购买定额度之再生能源电力及凭证。未依前开规定办理权益向主管机关缴纳代金，专做再生能源发展之用，前项契约容量、一定装置容量、一定额度就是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种类、储能设备之类别、代金之缴纳与计算方式、办理继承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未符合地方发展特性及规划，地方政府得订立并办理较前项所申之办法更加严格之自治法规。宣读完毕。第十二条照协商条文通过，委员孔文吉等修正动议第十二条之一及第十二条之二均不予采纳，请宣读第十三条。第十三条，中央主管机关得考量下列再生能源热利用之合理成本及利润，依其能源贡献度效益订定热利用奖励补助办法：一、太阳能热能利用；二、生殖能燃料；三、其他具发展潜力之再生能源热利用技术。前项热利用其替代石油能源部分所需补助经费，得由石油管理法中锁定石油基金之应。利用休耕地或其他闲置之农林牧土地，栽种能源作物供产制生殖能燃料之奖励经费，由农业发展基金之应。请奖励资格条件及补助方式及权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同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定之。宣读完毕。第十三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四条。第十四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达中央主管机关锁定一定装置容量以上者，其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供电线路所需使用土地之权利取得使用程序及处置，准用电业法第38条至第44条规定。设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与原住民族土地或部落及其周边一定范围内之共有土地者，应
零一原住民族基本法第二十一条规定办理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供电线路承租所需公有土地之期间及程序，不得低于定业执照之有效期间，且不受国有财产法第四十三条、三零一法、土地法第二十五条及地方政府工程管理法令相关规定有关承租期间及程序之限制。宣读完毕。第十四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十五条，第十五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之土地使用获取的，存由都市计划法及区域计划法相关法令中有关公用事业或公共设施之规定，国有不动产依法提供设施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效益，得提拨一定比率回馈所在地之直辖市、县市政府，不受国有财产法第七条第一项规定之限制，其范围一定比率发放作业与使用办法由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定制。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设置于海岸地区范围者，应纳入整体海岸管理计划，并准用海岸管理法第三十一条第一项代数之规定。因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用地所必要租用国有或公有领地时，准用三零法第八条有关公用事业或公共设施之规定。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用地设置于渔港区域者，准用渔港法第十四条有关渔港一般设施之规定。燃烧型生殖能电厂之设置，应设置于工业区内，但沼气发电不在此限。宣读完毕。第十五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十六条，第十六条公司法人进口供给新建或营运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使用之营建或营运机器设备、施工用特殊运输工具、训练器材及其所需之零组件，经中央主管机关证明其用途属实，且在国内尚未制造供应者，免征进口关税。公司法人进口前项规定之器材，如系国内已制造供应者，经中央主管机关证明其用途属实，进口关税的提供适当担保，于完工之日起一年后分期缴纳。自然人进口供自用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经中央主管机关证明其用途属实，且在国内尚未制造供应者，免征进口关税。前三项免征关税或分期缴纳关税之进口货物转让或变更用途时，应依关税法第五十五条规定办理。第一项至第三项之免征及分期缴纳关税办法，由财政部会商相关机关定制。有关证明文件之申请程序、自然人工自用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品项范围及遵行事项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商相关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十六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十七条，第十七条设置再生能源发电利用系统及相关设施，依不同设施特性，就其装置容量、高度或面积未达一定规模者，免依建筑法规定请领杂项执照，且相关于免请领杂项执照之设备容量、高度或面积标准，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同中央建筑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十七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十八条，第十八条主管机关于必要时的要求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提供再生能源运转资料，并得派员或委托专业机关查核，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不得规避、妨碍或拒绝。第七条第二项第二款锁定设置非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达一定装置容量上者，应按月将其业务状况编具简明月表，并应于每届营业年度终了后三个月内编具年报，送中央主管机关备查。中央主管机关并得令其补充说明或派员检查。自用发电设备设置者不得规避、妨碍或拒绝。受电业及输配电业依第七条第六项及第十条规定办理者，应将其非再生能源之售电量、趸购再生能源电量、趸购再生能源电能之成本及加强电力网之成本及相关资料，以前项规定方式编具报告，送中央主管机关备查。中央主管机关并得令其补充说明或派员检查。锁定业及输配定业不得规避、妨碍或拒绝。前三项查核方式及报告格式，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十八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十九条，第十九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与电业间因本条例所申诉争议，于任一方提起诉讼前，应向中央主管机关申请调解，他方不得拒绝。中央主管机关应邀请学者、专家为前项之调解，调解成立者与诉讼上之和解有同一之效力，调解不成立者，循仲裁或诉讼程序处理。第一项及第二项调解之申请程序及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
第十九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委员孔文吉等修正动议第二十条不予采纳，请宣读第二十条。第二十条，有下列情形之一者，中央主管机关应通知限期改善，即其未改善者，处新台币30万元以上150万元下罚款，并令其在限期改善，即其仍未改善者的案次处罚，一、未依第七条第二项、第一款或第二款规定缴交基金；二、未依第九条第四项规定短购再生能源设备所产生之电能。宣读完毕。第二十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二十一条。第二十一条，违反第十八条第一项、第二项或第三项规定，规避防疫或拒绝查核检查者，处新台币30万元以上150万元以下罚款。宣读完毕。第二十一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二十二条。第二十二条，违反第十八条第一项、第二项或第三项规定，未能提供申报或未按时提供申报资料，或提供申报不实或未配合补充说明者，主管机关应通知限期改善，届期未改善者，处新台币20万元以上100万元以下罚款，并命其在限期改善，届期仍未改善者的按次处罚。宣读完毕。第二十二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二十三条。第二十三条，本条例施行日期除中华民国108年4月12日修正至第七条及现行条文第十条第一项、第二项、第四项之删除，由行政院定之外，自公布日施行。宣读完毕。第二十三条照协商条文通过。发言会非保留条文均已处理完毕，现在继续处理保留条文。每一保留条文处理前，由各党团各推派代表一至两人发言。依亲民党党团、时代力量党团、国民党党团、民进党党团之顺序轮流交叉进行，每人发言时间3分钟。现在进行保留条文第三条，请宣读审查会保留甲乙案之甲乙案及修正动议条文。第三条甲案，行政院提案条文。第三条，本条例用词定义如下：一、再生能源指太阳能、生殖能、地热能、海洋能、风力、非抽蓄式水力、国内一般废弃物与一般事业废弃物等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或其他经中央主管机关认定可永续利用之能源；二、生殖能指农林植物种气及国内有机废弃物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热能；三、地热能指源自地表以上蕴含于土壤、岩石、蒸汽或温泉之能源。四、海洋能指海洋温差能、波浪能、海流能、潮汐能、岩差能等能源。五、离岸风力发电指设置于低潮线以外海域，不超过领海范围，转换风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六、小水力发电指利用郡路或既有水利设施设置未达2万千瓦之水力发电系统。七、氢能指以再生能源为能量来源，分解水产生之氢气或利用细菌、藻类等生物之分解或发酵作用所产生之氢气，或其他以再生能源为能量来源所产之氢气工作为能源用途者。八、燃料电池直接由氢气及氧气产生电化学反应，而将化学能转换为电能之装置。九、再生能源热利用指再生能源热利用形态非属发电而属热能或燃料使用者，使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指除直接燃烧废弃物之发电设备及非小水力发电之水力发电设备外，申请主管机关认定符合第四条第四项锁定办法规定之发电设备。十一、回避成本指电业自行产出或向其他来源购入非再生能源电能之年平均成本。十二、再生能源凭证指核发单位办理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查核及发电量查证后所核发之凭证，且向第五款离岸风力发电设置范围锁定低潮线，由中央主管机关公告之。委员孔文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条，本条例用词定义如下：一、再生能源指太阳能、生殖能、地热能、海洋能、风力、非抽蓄式水力、国内一般废弃物与一般事业废弃物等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或其他经中央主管机关认可永续利用之能源；二、生殖能指农林植物种气及国内有机废弃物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三、地热能发电
直接利用地热田产出之热蒸汽推动汽轮机发电，或利用地热田产生之热水加温工作流体，使其蒸发为气体后，以之推动汽涡轮机之发电方式。四、太阳光电发电，只利用太阳电池转换太阳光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五、风力发电，只转换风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六、离岸风力发电，只设置于低潮线以外海域，不超过临海范围，转换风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七、小水力发电，只利用郡路或其他水利设施设置未达二万千瓦之水力发电方式。八、氢能则以再生能源为能量来源，分解水所产生之氢气，或利用细菌藻类等生物之分解或发酵作用所产生之氢气作为能源用途者。九、燃料电池，只借由氢气及氧气产生电化学反应，而将化学能转换为电能之装置。十、再生能源热利用，指再生能源之利用形态非属发电，而属热能或燃料使用者。十一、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只申请主管机关认定符合依第四条第四项所定办法规定之发电设备。十二、回避成本，指公用售电业购入非再生能源电能之年平均成本。十三、竞标，指以第九条公告之趸购费率为基准，通过公平公正公开不歧视之竞价程序，取得适用本条例并联及趸购资格。十四、遴选，指以第九条公告之趸购费率为基准，通过公平公正公开不歧视之评选程序，取得适用本条例并联及趸购资格之费竞价程序。离岸风力发电设置范围锁定低潮线，由中央主管机关公告之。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三条，本条例用词定如下：一、再生能源，指太阳能、生殖能、电热能、海洋能、风力、非抽蓄式水力、国内一般废弃物与一般事业废弃物等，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或其他经中央主管机关认定可永续利用之能源；二、生殖能，指农林植物、长期或国内有机废弃物，直接利用或经处理之产生之能源；三、地热能发电，指直接利用地热区产生之热蒸汽推动之汽轮机发电，或利用地热田产生之热水加温工作流体，使其蒸发为气体后，以之推动汽涡轮机之发电方式。四、太阳光电发电，只利用太阳电池转换太阳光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五、风力发电，指电能转换为电能之风力发电方式。六、离岸风力发电，指设置于低潮以外海域，不超过临海范围，风能转换为电能之发电方式。七、小水力发电，指利用郡路或其他水利设施设置未达二万千瓦之水力发电方式。八、氢能，指以再生能源为能量来源，分解水产生之氢气，或利用细菌藻类等生物之分解或发酵作用所产生之氢气作为能源用途者。九、燃料电池，只借由氢气及氧气产生电化学反应，而将化学能转换为电能之装置。十、再生能源热利用，指再生能源之利用形态非属发电，而属热能或燃料使用者。十一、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只申请主管机关认定符合第四条第四项所定办法规定之发电设备。十二、回避成本，只公用售电业购入非再生能源电能之年平均成本。十三、竞标，只以第九条公告之趸购费率为基础，通过公平公正公开不歧视之竞价程序，取得适用本条例并联及趸购资格。十四、遴选，只以第九条公告之趸购费率为基准，通过公平公正公开不歧视之评选程序，取得适用本条例并联及趸购资格之非竞价程序。离岸风力发电设置范围锁定低潮线，由中央主管机关公告之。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三条，本条例用词定如下：一、再生能源，指太阳能、生殖能、地热能、海洋能、风力、非抽蓄式水力、国内一般废弃物与一般事业废弃物等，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或其他经中央主管机关认定可永续利用之能源；二、生殖能，指农林
植物容器及国内有机废弃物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三 D 人指源自地表以下蕴含于土壤、岩石、蒸汽或温泉之能源。四海洋能指海洋温差能、波浪能、海洋能、潮汐能、岩差能等能源。五风力发电指转换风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六离岸风力发电指设置于低潮线以外海域，不超过领海范围，转换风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七小水力发电指利用郡路或既有水利设施设置未达20000千瓦之水力发电系统。八氢能指以再生能源为能量来源，分解水产生之氢气，或利用细菌、藻类等生物之分解或发酵作用所产生之氢气，或其他以再生能源为能量来源所产之氢气，工作为能源用途者。九燃料电池直接由氢气及氧气产生电化学反应，而将化学能转换为电能之装置。十再生能源热利用指再生能源之利用形态非属发电而属热能或燃料使用者。十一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指除直接燃烧废弃物之发电设备及非小水力发电之水力发电设备外，申请主管机关认定符合依第四条第四项锁定办法规定之发电设备。十二回避成本指电业自行产出或向其他来源购入非再生能源电能之年平均成本。十三再生能源凭证指核发单位办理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查核及发电量查证后所核发之凭证。十四储能设备指储存电能并稳定电力系统之设备，包括储能组件、电力转换及电能管理系统等。前项第六款离岸风力发电设置范围锁定低潮线，由中央主管机关公告之。宣读完毕。现在进行各党团推派之代表发言，每位委员发言时间3分钟。首先请孔委员文吉。主席、各位委员，针对《再生能源发展条例》第三条，本席提出修正动议。增订了第13款、第14款有关竞标跟遴选的定义。本席在审查这个条例的时候，主张应该将竞标跟遴选制度必须要入法，以确保再生能源趸购制度和趸购费率能够达到公开、公平、合理的原则，做好为人民看紧荷包的目的。但是以目前能源局的做法，在推动离岸风力发电方面，过于仓促草率，荒腔走板，漏洞百出，制度都还没有定好，游戏规则都没有定好，就已经仓促地推动了离岸风电，真的可以说是毫无章法，有图利厂商之嫌。以目前能源局的做法，产生离岸风电的遴选每一度电是5.8元，但是竞标机制每一度电是2.3元，这个都是能源局决定的，国会无从监督，造成趸购费率不公开、不公平，电价也大幅上涨，再留子孙9100亿元，9100亿元呢？政府强辩费率较高，主要是为了推动国产化及国内基础设施欠缺之故，真是如此吗？蔡政府因为急于配合，以天价招商，在2025年装设5.5吉瓦离岸风电。造成全民9100亿元的损失，台湾傻傻的以2倍的国际市场的价格购电，成了国际笑柄。9100亿元不是小钱呢，都是人民的血汗钱。因此，经济部在离岸风电上是否有严重图利、浪费公帑之嫌？国民党团曾在去年7月的时候要求监察院调查弹劾。监察院公布的调查结果是，经济部的并网容量分配法制作业不够周延，且趸购费率过高，装置容量又在短期内暴增，潜藏国产化及金融风险，要求经济部必须要检讨。经济部为了实现蔡总统绿色的能源政策，勤力推动离岸风电发展，今年公布趸购费率每度5.8498元，固定20年。虽具有引资的效果呢，但是呢，
多数都是采零选，少数是采竞价，竞价价格每度只有2.5元，低于前述的趸购费率3.3元，大幅增加长达20年趸购期间的购电支出。所以呢，本席呢在这里为了确保再生能源能够发展，维护公平、公正、公开、不歧视的竞标和遴选程序，帮人民看紧荷包，请大家支持将竞标和遴选来入这个法，谢谢。谢谢孔委员，下一位请柯委员建明。主席，各位委员同仁，我们今天审查再生能源发展条例，这是一个能源政策上面一个最重要的法案。当然，能源政策牵涉到产业政策，牵涉到环保政策，尤其要解决空污的问题。当然，这个法最主要当然就是帮到让能源能够分散，这是有国安的问题。另外，就所谓推动核能加核能加，2025年能源占比，再生能源占比20%，以这样总目标。我们再回顾一下整个再生能源发展条例在立法院审议的情形。在2009年7月8号，再生能源发展条例在立法院通过，那也是一个划时代的开始。2009年7月8号是什么时候？是马英九执政的时候，所以朝野都有一个共同目标，如何来发展再生能源条例。那我们在接下来我们看到2017年的时候，电业自由化，电业法修正，这是一个整个电业法全部的翻新，让电业能够自由化。所以联动的到2018年的时候，在去年的时候，民党政府在提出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修正案，总共修正多少条？总共修正23条，经过委员会审查3次，委员会审查朝野协商1次，然后由我们苏院长很认真的找朝野谈了，至少每次都谈3个钟头以上。总共超强2次，今天面对表决时刻，这时刻我要告诉各位，整个再生能源发展是大家共同要发展的，这个政策，再生能源政策应该朝野都没有意见，但是要鼓励这个法，最主要是为什么？这23条里面揭示什么？第一个，如何鼓励再生能源发展？当然要鼓励再生能源发展，政府一定要设定目标，提成，最终关卡。要整个政府大力投入，而且要压得很紧，把这时间全部拉出来，这当然是第一个重要。然后呢，费率的下限取消，费率下限取消以后，让市场机制来充分发挥。当然，这里面有很重要一点，就是20 megawatts 的小水域纳入再生能源，这是过去所没有的。另外一个2 megawatt 的公民电厂、社区电厂合作社能够纳入来，这个当2 megawatt 就是分流分级管理，当地方政府就来可以来处理，所以当能源的再能源多样化的发展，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当然，这里面也有配合电业法修正，配合电业法修正的时候，当然是可以直供嘛，可以转供嘛，而再生能源可以直接卖。另外呢，它可以设立变电站。而且更加合作是变电站。此外，最重要加强企业责任，要求企业要买再生能源。谢谢柯委员，下一位请陈委员慢立。我想今天大家在这边呢，我们一起来审再生能源发展条例。那我们也知道是说，再生能源是老天爷给我们的能源，包括我们的阳光，包括我们的风力，包括我们的水力，还有现在我们特别注意到的海洋能，还有就地热，甚至呢我们的生殖能，大家很担心我们的这个厨余要怎么样来处理，其实厨余就可以来做生殖能哈。那所以呢，我们的再生能源的发展呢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条例。那当然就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会看到再生能源它有很多的优点哦，它可以让我们的国家呢拥有自己的能源。
我们过去在讲到我们台湾的能源进口97%，但是如果说我们现在的再生能源的发展能够到达20%，那我们就会知道我们的进口的能源就只剩下80%。所以呢，再生能源发展条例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条例，而且我们可以带动我们国内的厂商，能够让我们的技术和我们的能力都能够升级。那这个部分呢，过去可能我们努力的还不够，那现在有个法源基础了以后，我相信未来在这个发展的事情上面就会更加的顺利。那当然就是说在再生能源这个部分呢，我们也有设立在这个法里面有设立了发展基金哈。那这个基金呢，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售电业者，他如果是说他不是在做再生能源的，那他就必须要缴交一定费率的这个基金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呢，我们未来就会看到很多的单位可能在这个部分就更有一些的外面的基金能够来帮助我们的再生能源的发展。那当然我们也会看到哈，就是说我们现在的政府单位或者是公立的学校，或者是说我们的这个公营的事业，如果是说它的建筑物要新建，或者是要改建，或者是要做一些的修建的话呢，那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就会要求这个按照它的这个空间，它如果可能的话，就希望它能够在优先来装置它再生能源。所以我们会看到所有的事情，大家都会希望让我们的国家的发展是会越来越好的。那另外呢，在这边也特别强调一下，就是说再生能源的费率审议的这个短购费率呢，我们对于这个原住民的部分我们会做一个加权哦。所以在这一个法里面，就是有考量到都市地区，还有就是说我们的原住民地区，它可能它就是说都市地区的话就没有加权，但是在原住民地区它就考量它的一个加权总购费率。所以我想说，对于偏乡来说，也会有很多的机会能够去发展我们的再生能源，让我们大家都能够在这件事情上面受益。以上，谢谢。谢谢陈委员。发言会各党团退派之代表均已发言完毕，现在要进行处理。发言会，本条依修正动议审查会保留甲乙案之顺序，依序进行表决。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表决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是这一贵也变化点。表决结果：出席75人，赞成24人，反对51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
表决结果，出席75人，赞成51人，反对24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奏以下宣告：第三条，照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条文通过。现在进行保留条文。委员孔文吉第四条之一，请宣读委员孔文吉第四条之一条文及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委员孔文吉修正动议第四条之一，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推广，如有下列情形之一者，中央主管机关得就特定类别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实行遴选制度：一、申请设置量将至电力系统难以负荷；二、输配电预期可供并网容量低于申请设置量所需容量或无法如期扩充时；三、本土在地产业发展之需求，中央主管机关实施特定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遴选机制前，应举行听证，并提供具体设置与理由，与说明评估替代方案之可行性。第一项遴选制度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类别、申请资格、遴选程序、遴选委员会之组成、商务行政契约资格事宜内容及相关其他。及相关其他相关应遵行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制。遴选所需之再生能源电能趸购契约及行政契约，应考量下列项目，并由中央主管机关邀集相关利害关系人办理听证会后，会商金融监理主管机关定制。一、相关条款契约条款，应参考世界主要国家之经验，并评估对融资与投资安定性之影响。二、保证金应以装置容量每千瓦新台币5000元。三、政府应致力行使公权力，排除不合理抗争及阻碍合法开发之行为及未尽义务时之补偿。四、若契约中纳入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应如其完工之要求，则应一并纳入提供足够并网容量，如其并网之保障，如未如其并网之损害赔偿等，有助于确保缔约双方权益平衡之措施。业者若如期完工，并因不可归责于己之事由，无法顺利并联趸购时，趸受义务者应补偿原预定发电量之金额，直到并联为止。五、不可抗力事由之定义，应平衡考量各方之风险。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四条之一不予通过。宣读完毕。现在进行各党团推派之代表发言，每位委员发言时间3分钟。首先请郑委员运鹏。郑委员运鹏，好，不在。下一位请柯委员智恩。主席、各位同仁，今天我们审的再生能源发展条例，诚如刚刚柯总长所提到的，再生能源是非常的重要，我想毋庸置疑。就是因为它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在每个条文、每个字词上面，我们都希望给予更精准的一个定义，还要给它一个法源上的依据。那这第四条之一，就是因为要配合第三条的修正，明定再生能源发展遇到什么情况时候呢，可采用遴选，还有授权主管机关可以来做这个相关的执法。我们所以增订4之1，还有后面的4之2有关竞标的条文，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希望能够因应经济部所提出的离岸风电的遴选制度还有竞标制度，给予它法源的依据。法源依据当然是非常的重要的。我们一刚开始，因为就是开了太过于高的这个离岸风电的一个费率，引发很多外国厂商来做一个抢滩，导致容量超过原先的一个预期。我们蔡政府为了要来解决这样的问题呢，他完全推翻了原来的趸购制度，端出的遴选制度，希望来借此疏通超额的申请开发商，结果呢就酿成了会有5.8的费率这样的目标出现。然后呢第二阶段呢又改采国际上行之有年的竞标制度，平均售价就低于2.5。那这样子的先是遴选后是竞标，前后的这样的方式呢，造成我们整个的很大的一个纷乱，就是
要解决这样的纷乱，所以呢，我们在现有的经济部端出遴选制度、经营标制度，我们才提出来要给予法制化、赋予法源的依据。请问这样有错吗？而且呢，目前许多的国家，像是荷兰、德国、日本，都有订立离岸风电专法来处理离岸风电的相关问题。今天呢，经济部自创先遴选后竞标的做法，如果能够在再生能源的条例当中来明定，既有法源依据，又能为经济部的做法来做一个解套，这样到底有什么不可以？而且呢，我们都很清楚，再生能源发展条例是参考德国的 EEG 的制定，德国的 EEG 制定的竞标的规定就用了11条法规来做一个规定。日本在2016年也提出了再生能源特别修正条文，当中也导入了竞标制度等等，都是非常的清楚的放在法律当中。所以呢，我们就认为4-1、4-2就是把遴选跟竞标，我们就是把它明立在法律条文当中，这是我们所坚持的一个主张。而且呢，另一个把遴选制度法制化的原因，就是因为过去太多的过程当中，并没有让民众充分的表达一些意见，相关的程序也没有遵守到民主法治的一个要求。所以呢，我们对离岸风电的种种的法文就很多的疑虑，所以我们再次的强调，涉及全民未来可能有更多离岸风电的遴选竞标的制度，无论在程序跟实质上都应该有法律的依据，这是本党强力要求的。谢谢柯委员，下一位请陈委员曼丽。好，不发言。下一位请孔委员文吉。主席各位委员，针对这一条是新增，这个是配合第三条的修正，也就是明定再生能源发展遇到什么样的情况的时候可以采用遴选。民国1998年7月8日公布施行的再生能源发展条例，这个是遵循德国再生能源法规网电价制度设计，经过中央主管机关的认定，均适用本条例并联以趸购的规定。本席恒着我国发展再生能源上的诸多考量，尤其是担心电价上涨对产业的冲击，整体的能源政策、电网的建制、储能设施容量、发展在地供应链等种种因素，所以增订本条第一项中实施遴选制度，期许未来在各地方能够因地制宜。当然，遴选制度的启动将对既有业者的投资安定性造成重大疑虑或冲击，因此这个此机制的建立呢，目的是让我国的再生能源产业切实符合各地方的实际需要，同时也增订了听证程序，并提供具体市政以理由说明评估替代方案的可行性。遴选其实是最后手段，本席的条文的增订也会法定要求主管机关应该审慎为之，透过修法的法律的具体授权，针对遴选制度涉及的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类别申请资格跟程序、遴选委员会等相关事项，应确实做到信赖保护法律的明确性的立法原则，保障再生能源业者投入的一个安定性，并遵守中央法规标准法、行政程序法等相关行政法的规范。同时，为了兼顾业者跟政府负责趸购的电业间有关相关企业的权益，参酌了德国离岸风电专法第21条、23条中有关保证金的规定，政府应该规范行政契约或相关契约的应注意事项。那办理听证会后呢，会商应该会商金融管理主管机关来定之相关的契约的条款，参考世界主要国家经验啊，并评估对融资与投资安定性的影响。所以我们要应该致力行使公权力啊，政府也应该行使公权力，排除不合理抗争还有阻碍合法开发的行为，而且未尽义务时的补偿等等啊，这个里面都有规定，敬请各位委员支持。谢谢孔委员。现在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
现在依修正动议委员孔文吉所提条文之顺序依序进行表决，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四条之一不予采纳，现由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75人，赞成51人，反对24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通过，做以下宣告：第四条之一不予采纳。现在进行保留条文。委员孔文吉第四条之二，请宣读委员孔文吉第四条之二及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委员孔文吉所提修正动议第四条之二，因科技发展与其出设置成本因素，且原公告费率高于市场价格，是申请设置量超过原设定之推广目标量时，中央主管机关得就特定类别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实施竞标制度，前项竞标制度准用第四条之一、第二项至第四项规定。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四条之二不予通过。宣读完毕。现在进行各党团退派之代表发言，每位委员发言时间3分钟。首先，请曾委员明忠。谢主席，有关第四条之二是有关购电竞标价格的条件跟制度，希望纳入相关的规范，希望要纳入法规里面，让国会能够进一步监督，请各位委员来支持。因为目前的离岸价格、离险的价格，发现有几个重大的问题。第一个，离险的价格太高，107年度价格每度高达5.8元，即使108年也高达5.5元，比较国际高达1倍以上，显示5.8元的价格高得离谱，非常的离谱。第二个，政府以较高价格趸购的重要理由是希望达到带动本土产业的发展，但是依照经济部的评估，到2025年，每年当年度的本土产业的产值只有1218亿元，与政府都付出9100亿元的比较，不符合比例原则，成本效益太低。第三点，离岸风电的开发为何全部几乎70%到80%委托外国厂商来主导开发？离岸风电是我国天然资源，像我国的天然矿产一样，像其他国家日本、韩国、中国大陆，经由国产的厂商来主导，蔡政府却将离岸风电开发的主导权交由国外的厂商，上兆元的利益交由外国厂商宰制。最后一点，外资这些外国的开发厂商在国内几乎以无追索权的专案融资的方式在台融资，金额高达8000亿元以上，期限17年到15年之间，借款合约没有完工的保证，开发厂商还可以自由转让股权，到时候这些风险全部由银行来负担。因此，本席要求未来离岸风电的融资
不能单纯采专案融资，应要求部分的担保以降低银行的风险。基于以上的理由，我们要求不管是遴选或者竞标，必须全部入法，落实国会的监督，让不管是遴选也好或者竞标也好，相关的制度能够更为公开透明，能够来降低购买离岸风电的相关价格，能够确保国人用电的基本权益。谢谢。谢谢曾委员。下一位请郑委员运鹏。首先感谢苏嘉全院长这一次在辛苦协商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之后，那如果等一下经过三读通过，台湾在2025年之前就可以让政府跟经济部好好的发展再生能源，能够依法有据，而且有一套统一的标准制度，可以在2025年之前达到20%的总发电再生能源的总发电量。那我相信一套标准而且完整的制度，才是可以让我们的从中央到地方，从大型到小型，从夏季到冬季，从尖峰到离峰的所有再生能源，可以完善的在台湾里面慢慢的做到。那在这一点上面，我必须要讲，蔡英文总统民进党执政之后，从2016年开始，我们发展致力发展太阳能和再生能源以及离岸风电。在里面，尤其是离岸风电，刚才很多在野党的委员们有提到，一开始要发展离岸风电的时候，那在野党的委员跟其他很多外界的谬论，就说台湾没有风。那等到我们的竞标跟遴选制度有很多的国际跟国内厂商开始加入之后，他们就开始说价格太高。等到经济部每一年公布调降我们的趸售价格之后，他们又说在价格太低，没有厂商愿意加入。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过去对于再生能源，尤其是对于离岸风电，有很多的谬论在阻止我们发展，这个都是必须要从再生能源条例里面去一并处理的。那如果在苏院长协商之前，大家去看发言记录，或者看一些被协商过的条文，那并不是如刚才所有部分委员所发言的那样子，里面也有把趸售价格保证提高的机制，里面也有保证核电加入延长10年的机制，所以各种版本在里面造成很多的误解，我相信这是我们立法院里面不愿意见到的。所以这一次的协商的结论，有了统一的标准，有了统一的目标，2025年前可以达成20%的再生能源的发展，我相信这个才是国内业者、国际业者以及国人需要看到的。我们希望这个刚才陈曼丽委员所说的，上天给予地球给予我们的取之不竭、用之不完、没有污染的再生能源，可以在有一套标准的制度里面，合理的价格，让台湾的产业能够发展起来，让我们的尖离峰可以得到分配，让我们的冬季跟夏季在空气污染上面可以做处理。我相信这个才是这一次修正再生能源条例里面我们所要达到的目标。所以因此很感谢我们在野党的委员们，也可以理解到这一套制度的重要。那也希望未来在台湾再生能源的发展跟离岸风电的发展，不要再有谬论出现，用最低的价格达到台湾再生能源的配比，而且也不会有厂商的困扰。感谢大家，谢谢。谢谢郑委员。下一位请孔委员文吉。主席、各位委员，这个也是配合第三条修正，就是遇到什么情况可以采用竞标。针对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电能趸购费率锁定的起初设置成本，虽然有考量到相关成本将随科技日渐发展已成熟而逐步调降，但因为费率的检讨定与实际开发设置时程存有时间上的落差，所以为了兼顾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的投资报酬率跟电价稳定，避免有国外业者或是开发商进行套利等投机的情势发生，本席在第一项明定主管机关可以采行竞标制度的规定，中央主管机关能源局应该订定相关的竞标配套的一个办法，敬请大家支持。另外，
本席也要再次强调，在这个条例里面，原住民地区不能置外于再生能源的发展。除了请经济部能源局继续于今年推动原住民地区参与再生能源发展计划，给予全国55个原住民乡镇公所2个阶段的补助之外呢，本条例的第9条也规定，准购费率跟它的计算公式必须考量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它的平均装置成本、运转年限、渔业补偿、电力开发协助金及偏远地区等因素。其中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位于原住民族地区者，应该综合考量加权准购费率。这个呢，已经在党团协商的时候已经通过了。另外，原住民地区再生能源的发展第11条也规定，对于合作社社区公开募集的公民电厂或设置于原住民族地区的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储能设备，中央主管机关基于示范的目的，于一定期间内应该给予相关的奖励。最重要的是，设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在原住民族土地或部落及其周边一定范围内的公有土地者，应该依《原住民族基本法》第21条规定办理。这个呢，也已经纳入了。这个都是这个条例有纳入原住民地区特色条件和自主精神的规定。这些条文关系到原住民地区再生能源的发展。本席在此呢，要感谢朝野党团啊各位委员的支持。好，谢谢孔委员。那么，所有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现在依修正动议委员孔文吉所提条文之顺序，依序进行表决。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4条之2不予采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75人，赞成51人，反对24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通过。做以下宣告：第4条之2不予采纳。全案经过二读，现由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3读。请问院会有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1条，为推广再生能源利用，增进能源多元化，改善能源结构，降低温室气体排放，改善环境品质，带动相关产业及增进国家永续发展，特制定本条例。第2条，本条例所称主管机关在中央为经济部，在直辖市为直辖市政府，在县市为县市政府。第3条，本条例用词定义如下：以再生能源指太阳能、生殖能、地热能、海洋能、风力、非抽蓄式水利、国内一般废弃物与一般试验废弃物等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或其他经中央主管机关认定可永续利用之能源。生殖能指农林植物、长气及国内有机废弃物直接利用或经处理所产生之能源。3地热能指源自地表以下蕴含于土壤、岩石、蒸汽或温泉之能源。4海洋能指海洋温差能、波浪能、海洋
海流能、潮汐能、盐差能等能源五风力发电整转换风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六离岸风力发电只设置于低潮线以外海域不超过临海范围转换风能为电能之发电方式七小水力发电只利用聚落或既有水利设施设置未达二万千瓦之水力发电系统八氢能只以再生能源为能源来源分解水产生之氢气或利用细菌藻类等生物之分解或发酵作用所产生之氢气或其他以再生能源为能量来源所产生之氢气工作为能源用途者九燃料电池只借由氢气及氧气产生电化学反应而将化学能转换为电能之装置使再生能源热利用使再生能源之利用形态非属发电而属热能或燃料使用者使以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指出直接燃烧废弃物之发电设备及非小水力发电之水力发电设备外申请主管机关认定符合依第四条第四项所定办法规定之发电设备十二回避成本指电业自行产出或向其他来源购入非再生能源电能之年平均成本十三再生能源凭证指核发单位办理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查核及发电量查证后所核发之凭证十四储能设备指储存电能并稳定电力系统之设备包含储能组件电力转换及电能管理系统等前项第六款离岸风力发电设置范围锁定低潮线由中央主管机关公告之第四条主管机关为推广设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应考量我国气候环境用电需求特性与各类别再生能源之经济效益技术发展及其他因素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达二千千瓦以上者由中央主管机关认定未达二千千瓦者由直辖市或县市主管机关认定经主管机关依前项规定认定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适用本条例有关并网短购之规定前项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能源类别装置容量认定程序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电业得以前项办法设置装置容量未达二千千瓦且利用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第五条设置利用再生能源之自由发电设备其装置容量未达五百千瓦者不受电业法第七十一条有关至主任技术员规定之限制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除前项第四条第八条第九条及第十四条另有规定者外其申请设置工程营业监督登记及管理事项适用电业法相关规定前项工程包括设计建造承装施作装修检验及维护第六条中央主管机关得考量国内再生能源开发潜力对国内经济及电力供应稳定之影响订定未来二年及中华民国114年再生能源推广目标各类别再生能源所占比率及其发展计划与方案并公告之另规划114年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推广目标总量达2700万千瓦以上直辖市、县市及直辖市政府及县市政府应配合前项计划与目标，协助评估区域内相关再生能源之开发潜力。中央主管机关应视各类别再生能源之经济效益、技术发展及相关因素，检讨第一项再生能源类别、再生能源热利用推广目标及其成，由中央主管机关视其经济效益、技术发展及相关因素定之。第七条中央主管机关应设置再生能源发展基金作为再生能源发展之用前项基金之来源如下一售电业按其非再生能源之售电量以一定费率缴交之金额二设置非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达一定装置容量上者按其发电设备供自用之电量以一定费率缴交之金额三政府需预算程序之拨充四其他有关收入前项基金收取方式流程期限一定费率一定装置容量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
第一项基金之用途如下：一、再生能源设备之补贴；二、再生能源之资源盘点、示范补助、推广利用及辅导成立认证机构；三、再生能源发电储能之研发补助；四、执行本条例有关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认定及查核之支出及补助；五、其他经中央主管机关核准再生能源发展之相关用途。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于原住民族地区，再生能源发展基金应优先办理。公用售地业依第二项第一款缴交基金之费用，应反映于中央主管机关依电业法第49条第一项锁定电价费率之计算公式。第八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要求与电力网互联时，输配电业应依电业法第8条及第18条规定办理，其并网技术规范由输配电业拟定报请中央主管机关核定。依前项规定互联时，在既有线路外加强电力网之成本，得由输配电业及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分摊，其分摊方式由输配电业拟定报请中央主管机关核定，必要时中央主管机关的邀请相关部会、专家学者团体组成审议会，审定成本分摊方式。再生能源发电业与设置利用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未达2000千瓦者，得单独或共同设置变电站、引接线路与电力网互联。其共同设置之相关权利义务，应由设置者协议之。如有争议，准由第19条规定办理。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电力网连接之线路，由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自行新建及维维护，必要时与其发电设备并网之输配电业，应提供必要之协助，所需费用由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负担。第九条，中央主管机关应邀集相关各部会、学者、专家团体组成委员会，审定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生产电能之趸购费率及其计算公式，必要时得依行政程序法举办听证会后公告之。每年并应视各类别再生能源发电技术进步、成本变动目标达成及相关因素检讨或修正之。前项费率计算公式由中央主管机关综合考量各类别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平均装置成本、运转年限、运转维护费、年发电量、渔业补偿、电力开发协助金、维护与除役成本、偏远地区及相关因素，依再生能源类别分别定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位于原住民族地区者，应综合考量加购趸购费率、加权趸购费率，再生能源发电设备所产生之电能，除依电业法职工、转工、自用及授予再生能源售电业外，应由公用售电业趸购。公用售电业依前项规定趸购再生能源电能，应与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签订契约，并报中央主管机关备查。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自本条例公布施行之日起，依前项规定与公用售电业签订契约者，其设备生产之电能依第一项中央主管机关所公告之趸购费率的趸售，依电业法职工或转公司再生能源电能，如敢依本条例趸售或有多余电能依本条例趸售者，使用再生能源发电设备首次提供电能时之公告费率，本条例公布施行前已与电业签订购售电契约者，其设备生产再生能源电能之费率仍依原定费率趸购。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属下列情形之一者，依回避成本或第一项公告费率取其较低者趸购。依本条例公布施行前已运转曾未曾与电业签订共售电契约；二、运转超过10年；三、与全国再生能源发电总装置容量达第6条第一项锁定推广目标总量后设置。前项回避成本由公用售电业拟定报中央主管机关核定。第十条，输配电业依第8条第二项加强电力网之成本，及公用售电业依前条第6项规定趸购再生能源电能之成本，应反映于中央主管机关依电业法第49条第一项锁定电价及各种收费费率之计算公式。
第十一条，对于具发展潜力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储能设备，于技术发展初期阶段，中央主管机关得基于示范之目的，于一定期间内给予相关奖励。对于合作社、社区公开募集之公民电厂，或设置于原住民族地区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储能设备，中央主管机关得基于示范之目的，于一定期间内给予相关奖励。前二项示范奖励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制。第十二条，政府机关购公立学校或公营事业于新建、增建、改建公共工程或公有建筑物时，其工程条件符合再生能源设置条件者，应优先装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前项所称工程条件符合再生能源设置条件者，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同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定之。电力用户所签订之资用电契约，其契约容量在一定容量以上者，应于用电场所或适当场所自行或提供场所设置一定装置容量以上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储能设备，或购买一定额度之再生能源电力及凭证。未依前开规定办理者，应向主管机关缴纳代金，专做再生能源发展之用。前项契约容量定装置容量一定额度则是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种类、储能设备之类别、代金之缴纳与计算方式、办理集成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为符合地方发展特性及规划，地方政府的订定并办理较前项所称之办法更加严格之自治法规。第十三条，中央主管机关得考量下列再生能源热利用之合理成本及利润，依其能源贡献度效益，订定热利用奖励补助办法：一、太阳能热能利用；二、生殖能燃料；三、其他具发展潜力之再生能源热利用技术。前项热利用代其替代石油能源部分所需补助经费，得由石油管理法中锁定石油基金之应利用休耕地或其他闲置之农林牧土地栽种能源作物工产至生殖能燃料之奖励经费，由农业发展基金之应其奖励资格条件及补助方式、其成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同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定之。第十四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达中央主管机关锁定一定装置容量以上者，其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供电线路所需使用土地之权利取得使用程序及处置，准用地业法第38条至第44条规定。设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于原住民族土地或部落及其周边一定范围内之公有土地者，应依原住民族基本法第21条规定办理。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供电线路承租所需公有土地之期间及程序，不得低于地业执照之有效期间，且不受国有财产法第43条、森林法、土地法第25条及地方政府工程管理法令相关规定有关承租期间及程序之限制。第十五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之土地使用及获取得，准用都市计划法及区域计划法相关法令中有关公用事业或公共设施之规定。国有不动产依法提供设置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收益，得提拨一定比率回馈所在地之直辖市、县市政府，不受国有财产法第7条第一项规定之限制，其范围一定比率发放作业与使用办法，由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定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设置于海岸地区范围者，应纳入整体海岸管理计划，并准用海岸管理法第31条第一项单数之规定。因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用地所必要，租用国有或公有林地时，准用森林法第8条有关公用事业或公共设施之规定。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及其输变电相关设施用地设置于渔港区域者，准用渔港法第14条有关渔港一般设施之规定。燃烧型生殖能电厂之设置应限制于工业区内，但沼气发电不在此限。第十六条，公司法人进口供其新建或营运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使用之营建或营运机器设备、施工用运输特殊运输工具、训练器材及其所需之零组件，经中央主管机关证明其用途属实，且在国内尚未制造供应者，免征进口关税。公司法人进口前项规定之器材，如系国内已制造供应者，经中央主管机关证明其用途属实，其进口关税得提供适当
上登保于完工之日起一年后分期缴纳。自然人进口供自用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经中央主管机关证明其用途属实，且在国内尚未制造供应者免征进口关税，前三项免征关税或分期缴纳关税之进口货物转让或变更用途时，应依关税法第55条规定办理。第一项至第三项之免征及分期缴纳关税办法，由财政部会上相关机关定制。有关证明文件之申请程序、自然人工自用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之品项范围及遵行事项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商相关机关定制。第17条，设置再生能源发电利用系统及相关设施，依不同设施特性就其装置容量、高度或面积未达一定规模者，免依建筑法规定请领杂项执照。前项关于免请领杂项执照之设备容量、高度或面积标准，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同中央建筑主管机关定之。第18条，主管机关于必要时得要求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提供再生能源运转资料，并得派员或委托专业机构查核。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不得规避法或拒绝。第7条第二项第二款锁定，设置非再生能源之自用发电设备达一定装置容量以上者，应按月将其业务状况编制简明月表，并应于每届营业年度终了后3个月内编制年表，送中央主管机关备查。中央主管机关并得另起补充说明或派员检查。自用发电设备设置者不得规避法或拒绝。说定业及输配电业依第7条第六项及第10条规定办理者，应将其非再生能源之收电量、短购再生能源电量、短购再生能源电能之成本及加强电力网之成本之相关资料，依前项规定方式编制报告送中央主管机关备查。中央主管机关并得另其补充说明或派员检查。受定业及输配定业不得规避反或拒绝，依前三项查核方式及报告核实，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第19条，再生能源发电设备设置者与电业间因本条例所生之争议，于任意方提起诉讼前，应向中央主管机关申请调解，他方不得拒绝。中央主管机关应邀集学者专家为前上之调解，调解成立者与诉讼上之和解有同一之效力，调解不成立者循仲裁或诉讼程序的处理。第一项及第二项调解之申请程序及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第20条，有下列情形之一者，中央主管机关应通知限期改善，届期未改善者，处新台币30万元以上150万元以下罚锾，并命其在限期改善；届期仍未改善者，得按次处罚：一、未依第7条第二项第一款或第二款规定缴交基金；二、未依第9条第四项规定短购再生能源设备所产生之电能；第21条，违反第18条第一项、第二项或第三项规定，规避妨碍或拒绝查核检查者，处新台币30万元以上150万元以下罚锾。第22条，违反第18条第一项、第二项或第三项规定，未能提供申报或未按时提供申报资料或提供申报不实，未配合补充说明者，主管机关应通知限期改善；届期未改善者，处新台币20万元以上100万元以下罚锾，并命其在限期改善；届期仍未改善者，得按次处罚。第23条，本条例施行日起除中华民国108年4月12日修正之第7条及现行条文第10条第一项、第二项、第四项之删除，由行政院定之外，自公布日施行。宣读完毕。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决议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修正通过。继续处理审查会及党团协商所作之附带决议，请议事人员一并宣读附带决议之内容。审查会所作附带决议三项：一、台湾再生能源发展技术已臻成熟，成本越来越低，以每月用电500度以上之用电户为例，其电价急剧，装设再生能源自用所节省之用电量与电费已超过装设再生能源之成本，未来应大力推动家户装设自用型再生能源发电设备，减少国家尖峰电力负载。鉴于台湾目前大多数家庭仍装设老旧电表，若装设绿能自用，会发生电表逆转问题，让许多绿能自用失去装置意愿。经济部应责成
台湾电力公司针对自用型再生能源装置户主动协助更换老旧电表，解决电表逆转问题，促进民间智慧参与能源转型工作；二、为解决能源贫穷及愈衡原住民族地区地理差异性，并鼓励再生能源之多元发展面向，原应列入明确规范再生能源基金之用途，如设位于原住民族地区者，应设立基金之专门管理小组或委员会，必力符合我国整体之再生能源发展，消弭台湾原住民族地区之能源资源投入及分配落差，并其维护能源争议；三、为充分发挥被查之效益，中央主管机关依第六条，在逐年检讨及订定未来二年再生能源推广总装置容量目标及各类别再生能源所占比率时，应按奖励措施具体规划，协调相关部会等三大事项，就前期之 推动成效面临之障碍、解决之对策与建议提出报告。协商结论所作第七条附带决议，中央主管机关得协调相关政府机关、构金融机构、信用保证机构，建立再生能源投资融资与信用保证机制，以协助各经营阶段之再生能源发展。另外，明确再生能源缴交基金之费用，台电公司应于电力账单标示再生能源附加费用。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意无意决定照案通过。报院会完成立法程序之后，由委员登记发言。首先，我们请陈伟曼丽发言，时间两分钟。首先谢谢院长啊，在再生能源发展条例的这个过程当中，真的尽了很大的心力。那我想是说，我们都知道哈，再生能源是世界的趋势，全世界投资再生能源的资金和这个化学能源和能源这样相比起来呢，其实再生能源投资的资金大概是他们的两倍哈。那所以呢，我们发展再生能源不仅可以带来台湾的干净的电力，也可以创造新的经济发展的机会。那这次的再生能源条例的部分呢，我们看到有三大重点了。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增进了能源多元化的这样子的一个目标，然后呢，我们改善了我们台湾的能源的结构，而且呢，我们也会降低了我们的这个温室气体的排放，带动台湾的相关的产业发展。这些都是非常大家非常期待的。第二呢，我们强化推动偏远地区原住民部落的公民电厂，让我们的人民同时也是能源的生产者，也是消费者，再生能源的利益会回馈到人民身上，这样人民支持再生能源转型的政策。这次的修法特别将能源再生能源的这个部分，在偏远地区和能源公民部落的这个发展的补助都放进来，这是非常有意义的。第三，就是我们的用电大户使用一定比例的再生能源，像世界上的苹果、Sony、Google 这些的大厂正在响应再生能源百分百的一个行动。那台湾的厂商未来会参与到这些大厂的供应链，势必我们也要使用再生能源。这次修法要求用电的大户要使用一定比例的再生能源，可以增加台湾厂商的国际竞争力，也可以活络再生能源的市场。我想这都是创造多赢。这几年我跟台湾环保联盟还有台湾再生能源发展联盟，我们一起合作协助偏远地区来做我们的再生能源，我想这都是我们大家非常。下一位，我们请高鹿仪用委员。主席、各位同仁，本次修正再生能源发展条例，时代力量党团与委员会审议、党团协商各阶段时，针对各版本不足之处，均提出各条修正动议。每一条修正包含了偏乡原乡地区再生能源奖励机制的建立，在原住民族趸购费率的加权，原基法二十一条的落实，以及储能设备的纳入。每一条的修正都是时代力量党团及本席积极争取而来。长期以来，能源资源分配不均，造成台湾能源不正义，更是不可忽视的现象。很难想象，在二十一世纪号称已开发国家的台湾，许多原乡偏乡地区仍面临没电可用、电力不稳的状况。
政府与台电不给部落稳定的电力，还把高低阶核废料最终处置厂、水力发电厂的山林破坏，通通锁定在原住民族地区。能源正义在台湾只是空谈，只是口号。我们不能忘记，在我们使用方便稳定的电力同时，其实都是在压迫牺牲原住民族而来。本席率先在国会提出能源正义的主张，是为了匡正长久以来能源分配不均、偏乡原乡地区能源贫穷的问题，并实现台湾成为非核家园、无空污家园的愿景。再生能源需要也必须全国各地遍地开花，特别是在偏乡地区、原住民族地区必须要先行。除了自然资源丰富，政策上也适合发展绿能产业，协助偏远地区经济转型。最重要的是真正实现能源正义。在今年，部落及原乡目前已经有40个案子绿能发电计划正在推动，但这只是开端。本席期待能源转谢谢高路委员。下一位，我们请何委员自委。在这边表达对于我们国民党、民进党还有各个党派，我们共同在修正我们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但是在这边也必须要对我们行政部门重新的再一次的呼吁，对于绿电的政策，对于再生能源的政策，务必要能够有一个长期并且稳定的发展趋势以及实际的执行方针。那我们以离岸风电来为例，我们2018总共分为3个阶段，2018到2025是第二个阶段，2026到2030是第三个阶段。那从现在开始，2018到2025，我们的离岸风力预计会发电到5.5 GB。在未来的时间，第三个阶段2026到2030呢，是我们第三个阶段也预计会发电发到5.5 GB。那在未来的时间，我们会面临到非常多的挑战。这些挑战包含民众是否会认知，绿能的投资是否是一种浪费？在这边也必须要跟我们所有的成员报告。我们以离岸风力为例，台湾人民、台湾的政府，我们对于这些风场的新建，还有风场新建当中所产生各式各样的风险，完全是由外商、外资以及开发商来承担。台湾只需要去享受，台湾只需要去用到我们这些购电的电力。那另外，我们在讨论到离岸风力，如果说第二个阶段到第三个阶段可以成功的话，将会有10个 GW， 将近是3到4个核四电厂的发电量。那最后也要恳请我们的经济部，对于绿电自由交易发展条例也务必要谨慎、要务实。再一次表达感谢，也期待我们绿能的决心跟绿能的为台湾的未来能够好好。谢谢何委员。发言会本日会议进行到此为止。4月16日星期二上午9时继续开会。另外，请各党团干部于4月16日星期二上午9时至议场三楼进行政府采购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等案之协商。现在休息。